我是 Tara。 大家好，我是 Judy。 今天已经有人帮我们开场了，他们超级可爱的，我们是在 Irvine 的路上被他们叫下来的。能够在路上遇到大家都很开心，那欢迎大家把我们叫住跟我们聊天，毕竟我们都不知道大家是谁，只有你们知道我们是谁。我都警告太太说以后她在路上不可以乱挖鼻孔。接着也是跟我们车友有关系的事情，这位朋友 Jason 在上班的路上，湾区这个880公路上呢，被一台摩托车从左边超过去的时候打到了他左边的后视镜。他虽然那个时候已经立刻按下了录影，那个车牌还是没有很清楚，没有办法抓到凶手。他也有问警察说可不可以调出高速公路上的监视器，可是警察说他们没有办法帮忙。在加州啊，摩托车可以做 lane splitting，所以你可以经常遇到摩托车从你中间这样穿过去，我们经常被吓到，甚至我们以前在湾区大桥上塞车的时候也有被其他摩托车 sentry 配过。他应该就是经过我们的时候，我们好像挡到他的路，然后他就打了我们后照镜一下，真的非常讨厌。对，那时候很生气，可是我们就是塞在车阵里面，我们也没有办法追上去。也不是每一次你想要让他们你就有机会有时间就有办法让。所以这个修理的费用的报价是500块钱，然后他有问过保险公司说deductible 是500块钱，那之后的话其他的部分保险公司才会理赔。这样这个问题真的是无解，遇到这种莽撞的机车人我们真的只能认衰。所以啊，我们在频道上想说能靠大家的力量，如果你那一天在880说不定就可以帮上忙。接着为各位报告一个好消息，就是德国跟德州的 Model Y， 大家知道德国原本是用来供应 Cybertruck 的生产的，但是因为有 Model Y 这个金鸡母供不应求，所以 Tesla 决定让德州优先供应 Model Y。 其实德国厂的定位也是这样子，毕竟像 Crossover SUV 这样子，这种空间运用特别灵活，然后乘坐还有驾驶视野也特别好，这样的车款一定非常受欢迎。你从 Toyota RAV4 卖超过 Corolla 就知道了。所以未来中国上海厂负责供应中国、亚洲、澳洲和纽西兰，德国厂负责欧洲与台湾，南韩应该还是由美国负责的。美国、加拿大的话就是由加州跟德州供应。那根据德州政府收到文件来看呢， Tesla 工厂的完工日期是压在12月31号，虽然 Tesla 在工厂这部分经常可以超前进度，不过保守来看德州厂也是要过完这个年假，明年1月开始 Model Y 的产线才会逐渐上轨道。那4680电池呢，我们大胆的说2022年就算全面用了4680也不会让 Model Y 车价变便宜。那德国呢，之前我们有听说当地有一些环保团体出来摇八叉，可是呢柏林那边当地的地方长官还是很有信心说可以搞定这一切，日期也是压在年底可以产出第一台 Model Y。 这样看来的话，明年开始可能加州这个 Fremont 厂就可以比较专心做一些 Model S 跟 Model X， 最主要应该是 Model X。 非常期待 X 吗？嗯，你要订车是不是？至少可以看一下。然后大家记不记得我们之前有预估过 Model Y 引进台湾的时间，上次是说2022年的 Q2， 但是也有很多频道朋友来跟我们说台湾的特斯拉是说2023年才会有。我们当然希望不要等到2023年，可是2022年 Q2 这个数字也不是我们掰出来的，我们只能说 Tesla 的进度表随时都在改，在我们讲完话的下一秒钟就发生变化也是很合理的。太太跟我能做的最大的努力就是随时帮大家跟进到最新的进度，但是有时候情报也是需要大家帮忙的。例如我们之前讲到2022年的 Model Y 到底有没有主动式转向头灯，身边有些朋友在问说什么是主动式转向头灯，英文统称叫 Adaptive Headlight， 但是更精准来说应该叫 Curb Adaptive Headlight。完整来说，一个 Adaptive Headlight 它的功能很多种，最近美国基础建设法案通过的很有可能合法化的就是我们称为矩阵式智慧型头灯。其实这种智慧头灯呢，很多车厂都在发展，我们之前也介绍过，它除了可以侦测你弯道然后改变你照明的方向之外，更进一步还可以辨别行人或者是来车，然后改变你的照明范围，例如说就可以避开人的眼睛还有车子，对方就不会被你照瞎了。
真的是很聪明的头灯。那回到我们刚刚讲的 Model Y， 我们原本说的就是针对弯道而用的转向式头灯，到底 Model Y 有没有这样的头灯呢？我们一直以为有，结果我们看了两台，一台是 Frank 2021年末代，另一台是 Sherwin 2022年的第一批，结果两台都没有。最早是今年年初陆续有人看到 Model 3跟 Model Y 出现这种圆形的那个转向式头灯，我们也一直以为说之后的车子都有了，一直到最近才发现不是那么一回事。可是呢， Tesla 他从来不会做这样的宣布，他不会说现在多了什么，现在少了什么，我们只能自己查。所以太太有件事情要请大家帮忙，大家看一下自己头灯的设计旁边到底有没有那一颗圆球，然后注明一下你是 Model 3还是 Model Y， 哪一年产的，是中国制的还是美国制的。我们曾经问过一些车友，然后有些是说 Performance 版的它会有那个转向式头灯，可是呢我还不确定，我们就是陆续在收集当中。然后我们有看到2021年 Model 3 Long Range 版也有那个主动式头灯，所以我们就有点搞不太清楚到底是怎么一回事，那就麻烦大家留言咯。接着就是美国车友们最关心的 EV Tax Credit， 现在的进度呢就是已经过了众议院，但是还是要进参议院，过了之后总统签了才算。现在这个版本来看呢， Tesla 肯定是拿不到全额12500块了，不过里面还是有一些好消息值得跟大家分享。第一个，4000块是所有车厂的起跳价。第二个，3500是给电池超过40千瓦小时的车子。再来，4500是给 UAW 的工厂，500块是给在美国生产的电池。这些法案每过一关，内容就不一样，修来修去的。不过现在这边有一个最大的差别，因为现在的这个 tax credit 是 non-refundable。目前刚过 House 这个版本是可以 refund 的，也就是说呢，这些钱是可以退给你的，之前只是用来抵税，现在变成是你可以拿到支票，原本是少缴税，现在变成多赚钱。可是啊，我觉得大家还是不要先高兴得太早，因为啊，这中间政治跟商业角力真的是瞬息万变。其实我们在 Twitter 上面都看到很多人替 Tesla 抱不平， Model 3还是真正最有美国血统的 EV， 可是他们却得不到现在政府的关爱。另外有朋友问我们能不能专门做一集是关于解释 EV 购买优惠抵税的事情，我们已经开始研究了，希望能以最浅显易懂的方式给大家知道。我们昨天去看 Rivian， 太太超喜欢我觉得那台车子真的很可爱，然后我觉得它燃起了大家在户外生活的那种憧憬，但最重要我是觉得他们的这个体验活动让我觉得每个人都有宾至如归的感觉。我们会尽快把影片剪出来，希望下礼拜就可以跟大家分享。好，接下来就是感恩节了，然后耶诞节很快就到了，我们年底的行程会比较忙乱一点，有时候出片的速度比较耽搁，甚至我们留言也欠了有点久没有回，在这边跟大家说声不好意思。那请大家注意保暖，如果在路上遇到我们的话，记得跟我们 say hello 哦。那就这样咯，拜拜，下次见。感恩节快乐。我都警告太太说，以后她在路上不可以乱挖鼻孔。你不能乱放屁。到底是谁会放屁？但是更精准的来说，应该是Curb Adaptive Headlight， Curb Adaptive Headlight， 好卡。但是更精准来说，应该叫 Curb Adaptive Headlight。你有什么话要讲吗？没有啊。那你要走了吗？你要在那边睡觉？怎么好像很可以 ？It came upon a midnight clear.That glorious song of old From angels bending near the earth To touch their harps of gold